好，今天我们聊一下利润的话题。很多创业者都会遇到这样一个问题，在开始进入行业的时候可以赚到很多钱，可是随着竞争越来越激烈，现在的收入也就勉强能覆盖公司的所有成本，几乎没有多少利润了，怎么办？要回答这个问题，只有理清定义，才能找到底层逻辑，才能谋求最根本的解决方案。我们首先要理解到底什么叫做利润。熊彼特说，只有创新才能够获得利润，因为商品的价格总会无限的趋近于成本。没有创新获得的微薄利润不是利润，是社会付给企业的管理者工资。这个定义的划分对于企业有重大的指导意义，很明确把企业分成了两种，一种是领取社会付给的管理者工资，一种是赚取创新的利润。如果是领管理者工资，赚到的钱肯定是越来越少，而且朝不夕保，只有创新才能逃离竞争射程。当我们哀叹大环境不好，实体经济艰难的时候，实际上是自己没有创新而已。当我们惊呼市场变化太快的时候，那是别人创新了。你只有提高自己，只有创新，获得创新的利润，才能继续良性的循环。假如你刚进入一个新市场，一件商品生产成本是三块钱，你能把它卖到30块，卖出一件你就能赚27块，你觉得世界特别美好。可是这样的状况能稳定下去吗？当有人发现三块钱生产的东西居然可以赚到27元，付出同样的努力，在这个新市场居然可以获得更多的利润，那就一定会有新人杀进市场。新人杀进市场，同样也是三块钱的成本，他发现你已经把市场占领了，怎么办？他是不是只要比你卖的便宜一点就有优势？于是他卖27块，这就打响了价格战的第一枪。别人卖27块，你卖30块，这个时候你怎么办？你也只能跟着降价，降得比他更低，你才能卖出更多的商品。于是你开始卖20。一旦降到20，对手发现生意都跑到你碗里去了，他会怎么办？他会接着降价，反正还能挣到钱。于是他开始卖10块，卖10块还能赚到7块，虽然比刚开始的27块要少很多，但这7块只要超过了社会的平均利润，这个生意就一定会有人继续做。这个时候对手卖10块了，你怎么办？那就继续降价吧，5块。慢慢的，你的心里开始害怕了，这个行业的利润被迅速拉平。当降到3.3块的时候，你一算，我就剩10%可赚了，不能再便宜了，再便宜就要亏本了。你的对手也说，不能再降了，再降我也不干了。于是，当你们的价格最终稳定在了3.3块，这个时候你们都只能赚3毛钱。那这3毛钱是你的利润吗？其实不是，这3毛钱其实只是社会付给你的辛苦费，我们把它叫做社会工资。什么意思？如果你赚的钱比3毛还低，你就不干了，你的公司就要解散。可是社会是需要你的商品的，于是社会告诉你，别解散，我给你出3毛钱，你要继续干下去。这3毛钱是社会付给你的辛苦费，你想赚的更多也赚不到了，这是社会发给你的工资，并不是你真正的利润。当你一开始进入市场，把3块钱卖到30块，30块和最终的稳定价格3.3块，这中间的差价26.7块，其实是市场给你的趋势红利。拿到趋势红利是你的运气，你应该心存感激，因为总有一天，当市场趋于饱和，红利就会被别人拿走，所以这26.7块也不是你真正的利润。那到底什么才是你的利润？如果你跟别人一样，生产商品的成本都是3块，那么你是没有真正的利润的。你真正的利润应该来自于通过某种创新，做到你的成本比别人更低。当整个行业的成本都要做到3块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本事把成本做到1块？当你把成本做到1块，别人学都学不来的时候，你比别人便宜的这2块才是你真正唯一的利润。这2块的利润别人永远也拿不走，只有别人拿不走的才是你真正的利润。那怎么才能做到比别人成本更低呢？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就是叶国富的名创优品。在日用杂货行业，过去1块钱出厂的商品卖给消费者要3块钱，而名创优品呢，名创优品的商品5毛钱出厂，卖给消费者连1块钱都不到，这是怎么做到的？
首先，叶果夫用直管的模式，也就是加盟商出钱，但品牌自己管理，在两年之内迅速开出了1000多家门店，然后带着这1000多家门店的议价能力，找到供应商问，我有1000多家门店找你进货，但你能不能保证品质的同时，把价格从1块压到5毛。别人一次性拿几十箱的货，叶果夫一开口就是上万箱，你做还是不做？这么大的量，供应商想了想觉得可以接受，因为他最在乎的不是毛利率，而是利润的绝对值。然后名创优品就在5毛钱的出厂价上只加价 10% 作为品牌运营费用，支持中后台的数据、仓库、采购的运营，直接给门店供货。门店再加上 38% 的毛利，覆盖剩下的所有管理成本，最终名创优品的产品卖到消费者手上的价格还不到1块钱，比别人的出厂价还低，所以别人根本就竞争不过。这就是效率创新。别人的出厂价1块，而名创优品的出厂价5毛，这5毛钱的差价就是名创优品通过效率创新创造出来的真正利润，利润来自于没有竞争。回到开头前面的问题，刚开始进入行业，他赚到的钱其实是市场红利，并不是他的利润。竞争几年之后，收入只能勉强覆盖成本，这是因为他挣的是社会工资，是社会付给他的辛苦费，也不是真正的利润。只有通过创新，在整个行业成本都是3块的时候，能够把成本做到2块，做到1块，而别人学不会，做不来，这个时候他才能建立起真正的护城河，才会拥有真正的利润。总结一下，任何一个行业所有的红利最终都会被竞争拉平，最后大家都只能赚取社会工资，这个时候只有通过创新来创造利润空间。否则说句扎心的话，你以为你在创业，其实你只是在为社会打工。所以问问你自己，你今天所赚到的钱是趋势红利，是社会管理者工资，还是创新利润呢？好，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，喜欢的关注点赞。聊一下客户价值的话题，恐怕每个人都经历过如下场景：逛商场时看到自己喜欢的衣服，试过之后便高兴地将其作为备选，然后继续逛，这时又一件衣服跃入了你的眼帘，让你感到眼前一亮，可一看价格太贵了，只好皱了皱眉，遗憾地折回，准备去买原先那件，但这时你却再也看不上原先那件了，百般纠结中，最后还是咬咬牙选择了后者。买车也一样，很多人本来打算买一辆实用的车，经过各种比较之后，脑海里被植入了各种似乎可以满足你自我实现的场景，期望便一下子上去了，再也回不到从前，最后往往以超出预算很多的钱买了辆高配车。重构认知本质上是创造新的商机，可见重构的魔力之大。为什么会有品牌追捧现象？大抵因为品牌宣传的心理暗示作用，能予人一种莫名其妙的展现匮乏感，在不知不觉中，客户的期望被商家重构了。重构关键是找到一种新的为客户创造价值的方式。我们把价值分为效用价值，或者叫使用价值，和虚拟价值，或者叫感知价值。诚如我们所知，人类需求的无限性和资源的有限性矛盾，决定了仅仅依靠商品效用层面的初级交换，无法满足人类不断增长的需要。唯有创造出无穷尽的虚拟价值层面的高级交换，才能慰藉人类的心灵。虚拟价值又称之为人的体验及精神上的满足感。比如人们对产品形式款式的体验，以及在接受他人服务时的心理体验。很多企业往往将关注点集中在客户的效用价值上，而忽视了客户的虚拟价值，这也许是这些企业找不到创新焦点，走不出业绩低迷的一个重要原因。总结一下，效用价值是有限的，而虚拟价值却是无限的。这启示我们，真正的蓝海可能更多存在于人类的体验世界，而非物质世界，或者至少是两者的结合。企业在创造效用价值的同时，应该同时把目光投向虚拟价值。凡是品牌产品，都是高虚拟价值的产品。
好，今天的话题就聊到这，喜欢的关注点赞。